你知道的古牛吗？地骨牛不是什么牛，也不是什么家禽，而是一种小昆虫，在农村长大的基本都见过，经常把它从地里挖出来玩耍。地骨牛学名蚁狮，也有人叫它土牛、倒刺、沙猴、沙牛等等，是麦翅目蚁羚科黄足蚁羚的幼虫，体型比较小，最大也不过手指头。它的长相非常奇特，头小身大，全身呈现淡褐色或黑色，说它像蚂蚁吧，体型要大得多；说它像蜘蛛吧，却长有一对大颚，如同一把夺命镰刀。地骨牛的分布非常广泛，全世界基本都有它的身影，在我国也尤为常见。它喜欢栖息在农村房檐下的沙土里，挖出一个像漩涡一样的小洞，将自己埋起来。农村的孩子经常念咒语，或者用竹子对着小洞吹气，把沙土吹走，地骨牛就暴露出来，伸手就能抓到。几个人一起比赛抓地骨牛，看谁能够抓得多，然后拿在手上逗着玩。地骨牛不会咬人，一旦被人类抓到，它就是倒着走路。在那个没有手机的年代，成为了很多人童年时的玩具。别看的骨牛这么小，其实它是个肉食性动物，以蚊、蝇等小型昆虫为食。为了能填饱肚子的骨牛，把腹部当作犁，头当作铲子，将地下的泥土抛出来，直到挖出一个漏斗状的坑洞，然后自己埋在坑里，只露出上颚，等外卖送上门。有些小昆虫不小心掉到陷阱里的骨牛，立马用大牙夹取猎物，把一对颚管刺入猎物体内，活生生吸食它们的体液，只留下一副空壳。如果把它放大上万倍的话，估计就是传说中的僵尸，可以把人类吸成一具干尸。科学家为了研究地骨牛，对它进行1年的培养，每天都给它喂食物，地骨牛会都能正常吃喝。但是在这1年里，科学家却没见它拉过屎，也没有它的排泄物。后来科学家用显微镜观察，发现的骨牛没有肛门，也就是说它都憋在肚子里，有屎拉不出。其实的骨牛有消化道，但是消化道不是和食道相连，无论是吃了多少食物，残渣过了食道就没路，不会往下走，而是堵在食道里。怪不得腹部那么大，里面装的都是屎，堪称憋屎大王。实在憋不住了，就化茧成蝶，进化成像蜻蜓一样的蚁羚。这时候有了肛门，就能随便拉屎了。别看的骨牛这么不起眼，其实以前很多，在农村的屋檐下，随随便便就能翻出好几个。为什么现在很少见它的身影了？是灭绝了吗？以前农村经济不太好，到处都是泥地，很适合的骨牛生存。地骨牛经常在屋檐下的泥地里挖坑。现在农村发展的越来越好了，房檐下基本都修了水泥地。地骨牛虽然能挖土，但又不是盾构机，无法挖穿水泥，很难做到一片适合生存的土壤。地骨牛自然不愿意在这里生活。除此之外，地骨牛药用价值非常高，是一种不可多得中药材。有些地方的人把它晒干后入药，因此地骨牛在市场的价格比较高，1斤就要几千元。要知道地骨牛的体型非常小，最大都不到30毫米，100只都不够1两的，抓1斤的起码要上万只。有些人为了谋取利益，开始疯狂抓的骨牛，导致的骨牛的数量越来越少，现在野生的基本很少见到了。地骨牛怎么也没想到，小时候被抓来玩，长大了还要被入药重生，实在是太苦了。